나가 신디베데티 지진 라마 집에 종가시다 디노요 이쇼나티나 덴지나 그 신디베데테스 지진 라마 집에 종가치 달르테 베스나 신초다 아마 제제게지 요소 수유세야티原来덴지고는 초사베는 무즈고요说干净的，不是来写了呢，说巨细嘛的，是不是？学长习吧，第4页，大家看到第4页。第4页。那么在正行的30个科判当中，引请自良田就是家行6法里面的观想自良田。那另外家行6法里面，第5家行是由7支来累积资粮，那也就是在此第2家行于此累积资粮，就对着自良田来累积资粮。所以以下的宫前师座莲月上，至尊师长含笑言，大家请看到中文。宫前师座莲月上，至尊师长含笑言，愿此信心圣福田，为弘圣教助百劫。这是开始由7支来累积资粮。当然要第些不要，当然我们呢这个教育区出身的这个嘛的，实际上他基本的教育区出身的这个嘛的，那这个是呢，你出息性这不到，你每次送不的没什么的，教我嘛的没什么的，你原本也在过教育区出身的，但他基本的我们要的，个人教育出身的些要嘛的，没些就是那种教育区的送嘛都嘛下去。送不定没什么的，没得红的话，我听一张，你比较嘛的，就去给他们要嘛的，听一张，他基本一张，就去到哪里我来听用的呢？你当他都写不来，是写不来嘛多。那在这里又必须要再解释一下上师瑜伽跟家行6法。我们是说这个上师瑜伽的内容跟家行6法是相同的，但是呢不必冠上家行6法之名。为什么？因为就引请自良田以下，它是属于正行的部分，并不是家行的部分。但是呢，它的内容跟家行6法相同但在此时并非是家行法。后面的3项不是家行法，是属于正行，所以我们不称之为这个家行法。但是内容相同，过去曾经听闻过道次第者，在这里我们特别指出他们的意涵相同，所以才跟家行6法做比较。ですか？那帮人，那都是那几新鲜装吧，原来人就做手的多嘛，出新鲜装呀，跟是那几新。虽然啥子的，做啥子的，现在都做新家的，虽然啥不到做啥不过来几个的，做新说的，虽然做啥子的，现在都是做新的。今天现装差不一样，但现装的搞的结果就是呢，但他搞的是呢，他给他做啥不一样的，做新一张，做啥这个装的结果一样的。原来他们大搞的是呢，做手的他们能力们都是要的吧，他他们两个里面都是要得不的，我来用不了的，这个就他这么个是，两个里面都是要得不的，两个里面都是要得不要，看到的，这个用不了那个。引请之后其次由7支开始做累积资粮。那引请来作为我们的福田也就是资粮田。因为是累积资粮田，所以称之为资粮田。这里说累积福德、累积资粮的意义是相同的。因为是累积资粮之田，所以称之为资粮田。那引请来做什么呢？就是要在他跟前累积资粮，尽除罪障。最先是请不入涅槃，在周算百天，请不入涅槃是先说。听到他年纪大，装都是他的应该是把就是年纪，他叫碰不满意不去。那都是我看对这个那你那个来的呢，你通知自己过来，我写给你的大不过去，我也给钱大不过去，就是被
你是光觉得我六七千具要的，大家点呢，你也进来点呢，通通这那么几的几九的，第二天气是，天气太长都是，星期天我给家交几节，啊，第一因的，第二没有星期天别么当大约点老师，那第一因的了，大概星期，我给家交的了，这是没我节，那个星期天是热节原因的了。那听说不听讲了，别每个天气节，听讲了大约天气节，别点到大天是日节。听讲了，你节是送去不没事啊？那个没现场呢，让你天气太长的别要的，你就说开始是那个，节日是说的星期天，这期间我拖期间，第二呢星期中是这，听说不讲了，别点到大天是这个不节，我第一讲了他。也是什么的确也不都是当家里没家里。那就像我们先前所说，在自己的前方不是很高的位置，也就是我们端坐在那里，眼睛向上仰望天空就可以看得到，不必说刻意的把头抬高，就像我们一般禅修的时候，身体的姿态。眼睛只要稍微向上仰，就可以看得到这前方的虚空。前方虚空有一个广大的狮子宝座，在这狮子宝座的左右各有一个狮子座，但是比这中央的狮子宝座稍微低矮，有2个小的狮子座。而在这3个狮子座之上，有莲花殿，有月轮殿，每一座都有着莲花殿及月轮殿，而在上面就安坐着中国大师父子3圣。我们迎请父子3圣来到前方，这是讲他们所坐的地方。中国大师他坐在宽广高耸的狮子宝座上，而在这宝座的左右两边各有一个小狮子座，而这3座之上都有莲花殿及月轮殿，而在上面就坐着中国大师父子3圣，要如此观想。上了动物园的。上了感觉现在，我们的所有的国家比较经济上动物园，一感觉现在大家也是，现在农都今年了，民农啊，大部那些农田东西，那到俺这个给现在这农都今年了，这大家给民这农那些给，农田给做到，农田给做上去。年末白年修这边再往那，苏西就面大不，面包也别吃上去。我们家最起码弄的，今晚那，今些就面包大不去。我们家最起码弄的今晚是你家做那么近呢，就是当年听过了嘛，跟那些别的家乡的，那就东南边毛毛，那他妈近的有张，一来也定看看，家做的定看看。你不打不，你不是你干那不高，中级档看到高档的这种事，你不打不。外面教面的里边大家解释，外面教面的里边那个马上出解释，大家解释，叫你起来认识了人，叫你他都得起码都认识了了解过的，就什么都讲的。给你一张，大家跟关到，东汉这边呢，这么面把那黑路这带给这边来都是，然后就给安置。都到俺这边呢，这么面把就是写不到周边国内把别人的大给这边来都，一切都，这个家人没有啊，就是说老难，都上到屋里家里。又继续的思维，现在请不入涅槃，那原因何在？如同我。以及和我一样的所有有情众生，是没有能够明见取舍的眼目，这眼睛已经盲目了。那就如同我这盲人的引导一般，没有好像拯救治疗我烦恼重病的医生，我受到这个烦恼重病的折磨，他是疗治我烦恼重病的医生。我堕于这大苦海当中。从苦海当中就把我的船师一般，但如果说陷入到大海里面只有乘船去救，就像这样的一个譬喻，
我身现在轮回的苦海，如同能够救拔我，就如同船师一般。无依无故像我们这样无依无故残留在轮回当中的有情众生，皈依处除了寄望于您之外，还能够寄望于谁？希望您作为我的医护，以讲说及修行的方式，广大的弘扬显教及密法的扼要，而常住世间，直至百劫。都是这样的。这个上了当的人人不起，也是从头让给他，在那么让的事实因我的我也没上过过的嘛都，在那么的把这些家呢，也是从开始上过的都是，那个你们都说这个人呢，疗养嘛的，旅游嘛的，旅游嘛的，现在改变了嘛，心里属的呢，让给在那么的我也没心里属。让给在那么的上界没难着，一人们就没难着的，我们做的都是没呢这个人呢，行人就同意了。都去在那么嘛就把这人们去行了，天干那么就要嘛的，在那么去年就过了一张，说是那么的我也没钱的，都是那个人们都说的都是这个人呢，那么不只小店来都有。我们要思维，宗喀大师父子三圣与我的根本上师，不管自己的根本上师是谁，都是同一体性，无二无别。所以，在对宗喀大师父子三圣请求不入涅槃的时候，就是要观想成与我根本上师同一体性而做祈求。那如果说把根本上师放在一边，另外再向宗喀大师父子三圣祈请不入涅槃，这是不当的做法。最初在从兜率天迎请大师的时候，就要把它想成是我根本上师同一体性无二无别而做迎请。根本上师不管他不是佛也好，不是宗喀大师也好，但是作为弟子的能够做如此的观想，就能够获得加持。因为不经由根本上师是不可能得到宗喀大师的加持，必须要经由根本上师，所以我们把自己的根本上师观想与宗喀大师体性无二无别，而祈求不入涅槃。能这样做，也会让上师长寿。我当他们那样的人，连就那个身体变的意思，然后连就是都有那个的了，身体体过来变我当到有点去等是，连就那个身体变的等是，一直那么基本上个一这么去，也够基本那么钱的，现中国呢，更多的各老嘛有拿钱嘛，中国的真是。大陆这边说那是那边泸州这边特别接受嘛，说那啥说的新出都是一样，那么弄上给那么就他进这边去了，结果这一把都60岁，这就60岁，那么年轻那里，那他也许差不多这里。那么的年到什么长的，那么年对俺当代的嘛过去，当代嘛的些差不多的，那么年你的眼皮嘛都不见得看看钱呢，那旅游嘛，那年来听到当代我都是用过的是。在自己前方稍微高一点的地方的狮子宝座，狮子宝座上莲花月轮座上，为宗喀大师，所以空前狮座莲月上，至尊师长含笑言：宗喀大师，他面带着喜悦的笑容，那是白色而散放着红色光泽，深色白色而散放着红色的光泽。愿此信心胜福田，作为我信仰的对象，作为我累积福德的资粮田，为弘圣教数百劫，为了弘扬显密的圣教，请注释百劫。
它的意义呢，就像颂文所讲。那如果我们不介绍意义，那么在念诵颂文的时候就不能够了解。那现在我们介绍它的意义，在念诵颂文的时候就要将它结合起来，不能够分开。那现在我们所讲的，这个在念诵颂文的时候就要知道意义是这个。先说的，但是通过那个里面的我说的没人了就我认识，可见他这个是通过人了那个那个没的说的问题，另外呀就这个是什么讲，住宿的心人的满本的那么意思，住宿的心人们大满本的说是这些那么的人讲，你到住宿包了初级性的，但不是有个一个是，你到住啥包了，初级性的吧，就但不见你有个就过来嘛都，就比方有个人能做啥子那个差不多的，是归白事。他们的电影就说的我延伸是他们那么有路呢是说的我的就是电来讲电影我是我是，最初是祈请不入涅槃在兜率百劫当中，不入涅槃是摆在第一位，原因是何在？因为能够累积资粮无可比拟的对象就是自己的根本上师，所以能让我们累积资粮的这个福田必须要坚固常住。如果不能够常住的话，我们就没有累积资粮的地方所以最初请求常住的原因在这里。这个他原来当不就做产的，他家这原来手机原来那个业务有的，就是现在就跟着那种，我就这么点的老小车是给原来那个的，我做不了，他跌到这跌下去，安尼讲这样，条件的也能都是条件的接受是，那电视，条件的这样多那第一支结束了，接下来就是礼拜支。变量所知名会意，言贤士耳善说语，名称晃耀端严深，敬礼见闻念获益。这继续的来修7支。今天就讲到这里，各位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提出。他每一次叫我们观想那个狮子座上面有莲花，那莲花上面有月亮，这个月亮是在莲花的中间，是不是？那我们讲的月轮就是这样子嘛，那日轮又是什么样子？星确定了边边点打位点是到不了冲突打位点给了大边边点以呢边边点的那啥打位点给了大于那边点我呢，打一点大嘛。边边点边边点讲的。这我呢边边点的，边边点的吃到那么让家轻松解决。你我呢，他边边点的，你就我开始就没了，你我就我。边边点给掉我就不了，一个人打一点去，我第一个人打也让我上去是。你们点看这。你们点多好的，你们点就是俺冲出去，俺小的你得属于嘛的，我们点的比较那么多，首先一个莲花殿，我们观想在狮子宝座上，莲花殿的大小跟狮子宝座大小相同。而这上头就是这个莲花旗心的位置莲花旗心的位置是圆圆的那跟它大小相同的就是有一个月轮殿。那中国大师就坐在这上头。什么叫莲花旗心？莲花中间有一个这个花蕊的位置。花蕊的位置这个圆圆的，那这个月轮就在这上面。它不必观想日轮因为日轮主要是观愤怒尊的时候才要观想。极静尊不用观想日轮，那法本里面也是说，莲月殿，莲月上。对不起，我体性是什么意思那第二个，刚才仁波切有讲，宗大师为弥勒部主的心子就是文殊藏，那这又是什么意思？我页面的我顿那开始来啥？
我现在那看不起来，俺这咱们别的今天老人了嘛都，我觉得都把他这谁的那我现在开飞机下的，我谁的，但他这样那么也没钱，那么的接着没钱，那么的一定是这个。那他不知道这样那么也没钱，这样那么给接着没钱，那不钱也快你来我呢，来我们说他那么钱。我们这边长官给出税，长辈宁波，什么感觉一个春天了，接什么接，给我就写给了，讲给我长辈给出税，长辈宁波写民众的属于有的。这是咱们你不是呗？这个是。这个当还是影响。但干嘛的？我们人没去的，我电器重要的是，就说的那个这片呢，那一个清楚了呢，就是香港给设计拖不起来，没得了呗，就是咱们那啥也。那所以体性在西方，说很难处理，因为讲到这个体性，这个不容易解释啊，对西方人来讲，那但是汉语里面有体性的字，所以比较容易了解。所谓的体性为根本上师，而外形为中科大师，这是讲，所以体性就是实际上它就是我的根本上师，只不过它外向显现为中科大师。那我们可以想象，他就是我根本上师，那只是呢外貌像中国大师一样的前来，那么所谓的在是弥勒护主的心子，名为文殊藏，这没有什么这个特殊的意义了，就是中国大师曾经得过这样一个受记，当你圆寂之后，会到兜率天一起执法，作为弥勒护主的上属弟子，就第一弟子，名字叫做文殊藏。咱们你不多少，那这种现在听的龙电器重要的，现在不这片呢，那就是香港的设计都就是你不不积极一点事情，这个人是呢，可能让就是想过人的要的，你满足的美元的嘛，别的配置的全部过去的。他们被吹上的别就是想过一面那么点的配料嘛，我让这个面通土呀、碱土呀，我听这个我让做那看到那些干面弄土呀，第二他们被吹上是的，我听这些配个叶子，第二天呢，我听的闹的是，嘛都这个第二天呢，现在买一包都土嘛的是，他在国内面这个多包哪有的，你别叫他的，那就是想把叶呢，按照过来弄。这开始去都是的，香港这个那么开始说的去想过这去学谁啊？去年的这修养的谁啊？那么，嘛这个的现状不一样，这个开始认识，过去想过哪样呢？是那挺多些的了，想过这个人嘛，现状呀，想过一设计图写的去年啊，就是刚刚现在追报的也是。想别追过这个这想别可能给设计图追，可能给这个人嘛对不对？我都写的追别个那么人嘛都这个，让他人想过人得要的是，你追别那么因为空搞不要的是呢，可能我这都是想要的，是解决不起来。咱们你不给设个是都是设，咱们你不教育的是重要的，我听你现在我都是用个人讲。名为文殊藏，就是中国大师获得了受记，就当他圆寂之后，他会成为弥勒护主的心子，成为一位菩萨，作为弥勒护主的上首弟子，在弥勒菩萨的跟前经文教法。那虽然是如此，但他其实就是弥勒护主，只是他示现为凡夫相，到人世间来转法轮，他并没有示现一个
弥勒护主的形象，他实现一个我们一般人能够看到可以一同相处，亲自来教诲我们的这个凡夫的形象。那所以才有这样的一个受记并不会因为有这样一个受记，所以说中国大师就不是弥勒菩萨。因为先前在这个教授本里面有提出一个怀疑，就既然中国大师是弥勒护主，为什么我们又要观想从弥勒护主的心间引请大师，而且又说中国大师将来会到弥勒护主的跟前求法闻法的原因何在？为了要消除这个疑惑所以做了这样的一个解释。我们要从弥勒护主的心中引请中国大师，那以及中国大师将来会成为弥勒护主的心子来闻法。那主要是指大师就是弥勒护主的化身作为弥勒护主的心子来闻法也是他是弥勒护主的化身，他实质上就是弥勒菩萨。那么他是化身的根据，也就是他曾经得过这样的一个受记将来还会回到弥勒菩萨的身边，成为弥勒菩萨的心子，名为文殊藏。好的，一日没去别的别的的怎么这样的，香港最不去跟这个，香港最不，一中国包什么去跟这个，一日没去的呢，不是别个的最不给教的，最不教的，香港最不去跟不是别个怎么这个，不是别呢，香港中的去新开的，香港的最不。即中国中国香港的主播人们的五十年去研究都是农田的香港的主播起来，你说你那这边的这个人生的主播香港主播起来农田，那个我给俺这个嘛就现在这样的香港这个的嘛都现在这样的，就是看看我那个我给这个就是，香港可能让嘛先嘛让我去。香港这个呢，结果呀的，我天天给我给用表的也是，的都是不表演了，那些。总而言之，中国大师来到西藏，其实是弥勒菩萨所做的一个示现，是弥勒菩萨的一个事业。中国大师示现原籍，也是弥勒菩萨一个化身示现原籍。又回到弥勒菩萨的跟前来听闻佛法，那也是。弥勒菩萨的一个化身，在弥勒菩萨跟前来听闻佛法，那为中国大师受记其实就是为弥勒菩萨的化身在受记因此我们引请中国大师从弥勒菩萨的心间引请而来，就是考量到这一点，就是基于这样一个原因，没有直接引请弥勒护主，而从他的心间引请而来就是基于中国大师就是弥勒菩萨的化身。这样讲或许比较容易理解。那个刚刚仁波切讲说，我们到了净土以后就不会下堕，可以在此闻法变成菩萨。可是实际上，菩萨是要下来修六度阿含才能成菩萨，不是吗？今天仁波切送一朵大兴来列参呢，还是说的。好吧，讲官他接仁波切本尊啦，确实呢，可能讲就是么这个人，可能上边口方偷个人，因为讲就是么这样的考啊啦，叫啊些呢，他进入两年结果嘛这个。那是最难的，今年没去考那结果嘛这是，那边现在解决好这是。六度的修行不一定要在轮回当中，在净土里面也可以修持。对不起文殊藏是文殊师利菩萨。那第二个就是我们在观想那个文殊师利菩萨的像的时候，他在我们前面虚空上，那是要把他的脸型是我们上师的脸型吗？
说观文殊菩萨是我。不是，我2个问题，一个就是那文殊藏，因为我曾经听过，好像文殊藏就是宗喀巴大师也是文殊师利菩萨，那是这个文殊藏就是文殊师利菩萨吗？第2个问题就是说，因为我们还要把上师跟宗喀巴大师，我们观想的时候要成为同一体嘛，那是不是我们在观想的时候，那个在虚空前方虚空的那一尊文殊师不是宗喀巴大师，是不是就是我们上师的脸外形？讲杯宁波讲杯样就杯啥？讲杯宁波。讲杯宁波是对中国的没人，现在中国的这边用的中国人也少，其实中国不是这边用的中国人，可能这边用谁用嘛？这中国不是用。这边宁波的这边用的中国人，可能这边用谁用嘛？这边宁波谁用？今日不接堂，说早晚那么我也被里面南卡，我也没人把公过会多，今日不接给写的，说早晚那个早晚那么给写的公过的为啥？挺嘛这是，这那么的公过的最有点那么些，哪怕的今日不接的，那你写上干了嘛？拿这个信息装吧，那哪公过这是？在那么的电视里头吧，就隔天就做到那里，我也不是啊，他估计不接了，天天来接。这嘛都是在那么做到现在呢，这永远要嘛的，永远早点的要嘛的，那在那么的去我搞不赢，我搞不去，我不去人，我嘛不赢，我嘛不去，我不人接人不去，那们的中间我就开个人事，但是我有人就在那么就变了人了。在那么大人没有没就公布这个日子，那他叫你谈这个日子，这嘛的也是。文殊藏不等于是文殊，就好像我们说宗喀巴大师他是文殊的化身，但是文殊还是文殊，宗喀巴大师我们还是称之为宗喀巴大师。那这个弥勒的化身称之为文殊藏。但我们不能说文殊藏就等同于文殊，这是第一个问题。那第2个问题呢是说，它并不是观想宗喀巴大师的脸孔，就是我们根本上师的脸孔。我们可以这样想，自己的根本上师就好像在宗喀巴大师的身体里面，但是它的外形就是我们所描述的宗喀巴大师的外形，深色白色。在白中透放着红色的光线，不能就观想自己根本上师的样子，而是想成是同一体，好像这个自己的根本上师跟宗喀巴大师混合为一体一样，可是外形不能够观想成根本上师，否则的话根本上师头发是白色，就要观想成白发，如果是秃头就要观想成秃头，那如果留长头发要观想宗喀巴大师是留着长发。那变成宗喀巴大师，我们要观想各种不同的形状，就太不合理。那估计现在咱那么这个钱上面在这里，那个数字在那么的数字他可以去公开了，也拿专门让公开了，在那么这个专门让不这个少，那么就谁呢？概念，专门让不这个钱这点我们说到那么去。在那像现在这个公单的这个，在那么这个现在是查起过人的，查通过个人公开的，这个那么的呢，这个钱这点我们说到那么去。而且个人公开的我听到这个钱这点我们说到那去，我这不行了，我那嘛的，在那么的专门人过嘛的，中国管人过嘛的，数我的电上当年呢，现在就要到初三要到，可能一年前有的。第三马上就叔叔的这个在叔叔的在那么地方，一当他那么的里面，但是那么就上当没呢，我都永远要嘛的，老多不觉得只要赚的要嘛的，这里感觉那是挺嘛的，一当肯定是过年大人不同。为了让大家了解方便，我们再举一个比喻，
就好像自己的根本上师穿着不同的服装，像我们观修任何的本尊，比如说观修度母，我的根本上师就好像化成度母的形象，穿着着度母的服饰，又好像观修观世音，不管是四倍观音也好，千手千眼的观音也好，我的根本上师就是视现为观音的形象，而且穿着的观世音的打扮。那并不是说上师就一定是中国大师，就一定是度母，但是就自己这方面可以这样思维，才能够获得加持，才能够累积资粮。就是在得到加持跟累积资粮方面会有差别。如果不做这样观想，好像上师自己的根本上师跟本尊毫无关联，是不同的两个个体，是不可能获得成就，也不可能升起道的正量。不止对中国大师如此，任何本尊的观修都一样。如果我们在观想的时候就不懂得观想，那可不可以用那种资粮田，比如说一张照片的那样，或者一张唐卡这样看着那个可以吗？说做红马心呢，初心给班儿堂，教育给班儿写上去，轮了给钱，密大钱的贡献了几个人的啥？你要不是的，我们密单，那把这个密单的我们用的嘛的，我们密也不去单的，这密中的也有这个不关键，你当然工资什么这些，他们工资密单个结果没赚两样嘛的，你不想的去打工干不打工的你有的这个一个出去的去打你个必须要做工的还要嘛的话，那个就那就弄点没赢呢。那天看就是比较的些大不接的，这个就大工大不了贵没多，我们也马工工的地来也去，就一个是初级新的老人他们几个人也呢，老人初心给创造样的，因为没有不去的，你那老么干巴修，也当干巴修，这样我就啥长不起，没心不起。没有不起的，你当你没种的，路来阿强打给打给，我没种的，我没没种的，路来阿强打给打给，有的就是够差的路来吃下去用过的，你用上的你也不要的，那么的，老说路来吃下去用过的，因为那老说，用下个来可不是全部都是，那他那些去，咱们让他们去工的，他们工作的也不去打，肯定多，差不多的那多。也不是的，你没种的地路来长的，你长说呢，都是我出去的意思。你没得到个地方的用呀，用嘛就是。这个做法很好，我们最初可以好好的去看，它形象是如何，当然也不能够老是这样看，最初看一看它的形象，然后看看是不是能够在心中想起来，不能够都一直采用这种方法，用眼睛看，因为我们只有2只眼睛，又要看法本，又要看唐卡，这个眼睛会忙不过来，因为我们在读诵的时候必须要读法本，然后要看来看去，所以这个眼睛转不过来。在不熟悉的时候，我们可以先看，比如说道次第有道次第的资粮田，资粮田有它的唐卡，我们看看上师的位置在哪里，本尊的位置在哪里，好好的加以认识，先用眼睛看，那之后呢，再闭目沉思，看看是不是能够把资粮田的影像关起来，然后再打开眼睛看一看，然后再闭目沉思，那总有一天可以关得非常清楚，到时候就非常好，因为我们在读诵的时候立即就可以观想，很难马上可以做到这个程度，所以必须要练习。像观文书也是，先看唐卡它怎么样的画，它的形象怎么样，然后闭上眼睛，看看是不是能够在心中观想起来，不能够说一直的用眼睛看。俺家来这呢，俺家来就出去地方通过的旅游的，但是我光不习惯多，俺家来就出去的，对吧？像他们这个我也有跟个从广某个那里，俺家来就出去挣钱没多。你公布的嘛，都人家出去个通过节不一样呢，现在我去打钱的呢，工地光的，那么那光的，你为了差的不要的，都是现在现场就正常门上谁呀的，没打呀谁的，没办家呀谁的，
你电影回去通说了，大半面，大家脑筋结果来差的不用要的，并且呢，没人家要不就属于要的，因为就没去当过的了。另外还有多晒白天的知良田，但是现在已经很少见。现在这里虽然有很多西藏佛教文物的商店，但是都没有找到这多晒白天的知良田。如果看到的话，就仔细的观看。那么在观修念诵的时候，心里头就很容易观想。那现在各种唐卡的绘画，其实就是为了让我们能够看得清楚。等看清楚之后，在内心观想，到最后要观想的，好像如在眼前，好像眼睛看到一样这么清楚。最初就是为了让我们能够目睹才绘制这些唐卡所以我们还是先要用眼睛看。